进现场，这是我们最新的建案。嗯，看这里有客厅啊，哦，这边有窗户，看外面好多美女，还不错。哦，有三个美女，还不错哎。是是是是是，哎，不错不错，应该更多吧？好了，是是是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你看看这，哎，哇，这个柱子还不错啊。哎，好硬哦，这个柱子哦，有地震还可以硬哦，这个还不错。宽度高度刚好，那个圣诞老公公还可以下来，给你送礼物，很好，是还不错，是不是？哎，这样那。哎，我想请问，但是这样的话是多少啊？总共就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在内湖差不多两千万，两千万，两千万，哇，太贵了！这个房子要两千万，你在干嘛？对啊，这只是一根柱子，一根柱子买不起吧？你看薪水都不会涨，房价又这么高，房子到底是盖给谁买的啦？到底要住还是要买啦？不要这么气愤好不好？明白到底要租还是要买？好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应该给年轻人一条出路，是，对不对？大家想买，但怎么买呢？怎么聪明买？今天教教大家，没错，没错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今天这个主题呢，是大家应该非常的有感，也非常的想要聊个透彻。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像你本身是买屋的代表，没有啦，大地主的代表。澄清一下，我的房子都很小，都小窝。那是不是买的吗？小窝，小窝，对。那是不是买的吗？对。不然你要送我。因为我觉得，对于现代人来说，很多年轻人他想买房子，但是他觉得每个月付五万或者是三万，他觉得哦，好像盯一点好像可以，但头期款他们都付不出来。没错没错。所以就会想说，到底买房好还是租房好呢？就会觉得很困扰。今天要来好好聊聊。对。而且今天呢，由我们的十位哥来到现场了。太好了。几间了？好，来，我们对，然后今天新住民呢分成一半一半，他们现在是买房的人，跟现在在租屋的人都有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所以一开始我就会直接切入正题。好，你们觉得买房好呢，还是租屋好呢？帮我举下你们的牌子，觉得哪个好？举哪个？来宾也要，来宾也要举。好，来看啊。哎呦，永康哥是中间一半一半，一半一半，要看你的年纪、需求跟现世啊，都很难说个准。方宇觉得要买房，我是买房，因为呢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以前你可能几千块就可以租到房子，现在呢，一定是破两万你才租得到房子，对，还可以的房子，那你要你不如用买的。是是。那十位哥呢？啊，是这样子，如果你在，对不起，我们制作单位说你不能够二选一，你一定要选。不是，是这样的，因为每个人的收入跟目的是有限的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打算这个地方住五年以上，是，那你就可以买了。五年啊？对，五年以上。可如果说你这啊，我在这边在三年就要走了，我可能今天在内湖工作，可是三年后可能去新竹，之后去台南，那当然动来动去，那你就不要买。然后还有就是说，你有钱，有预算。我们就知道了。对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很多人就是我就是没钱，我就想买房子，那你就屁话，那就很辛苦了。不是，这种屁话都不要想了。所以如果你真的想买房子，就是认真赚钱，多赚钱，该赚就去赚，这个时候休息也去赚钱。我要讲一下，当然如果人你这个钱没有非常多的时候，而你又买了房子的时候，辛苦，你的人生会出现剧烈变化。是，我就是一个经验，你连泡面都吃不起。我第一间房子的时候，那时候我的月薪才五万出头，很高。然后我那时候现在已经高过很多人。我那时候房贷3.7-3.8，所以你知道促成什么状况吗？促成我就一，我从此人生变得很安定，没有夜生活，因为没有钱出去夜店，没有钱去夜店之后，二开始交往的对象，我第一个就先问你愿意以后如果真的要结婚的话，帮我付房贷吗？然后我就碰到我现在的老婆，她第一次就回答我愿意，而且愿意付一半，所以我四个月就结婚了。哇！是你
老婆有没有妹妹？真的，关键很会。我可以愿意，我也可以，他也可以嫁给你。哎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婚前沟通，金钱价值观的一个重要的。就先老实说，对啊，先老实说，你不要结了婚之后才说什么都不愿意付，干嘛要去吵架？我们就先讲清楚，对，这样子非常好，我觉得超棒的。对，买房真的比较好，因为我觉得租就很麻烦，很多麻烦的事，像租屋的话，每一年都要签合约。啊，有时候像房东就说啊，那叫签两年、五年合约，可是就两年、五年，你不知道变化会怎么样，就绑住了。就还有就是说，像房东有时候我很不喜欢，就是说来看你房子啊，找借口说我想来看房子，我无缘无故我又要等你，就一直来这样子，我觉得很不方便。对，还有就是说，房东是男生，我真的很担心，因为他们都会有。自备哎，那个钥匙，就是他会有另外的，他会备用钥匙。对，像我说女生家，我在家，如果是真的，他哪一天怎么样，就是闯空门，对我要怎么办？突然就想到很多，就觉得很担心这一块。如果自己房子就比较好，就像一般的房子那种，如果是一些设备坏掉，那就要跟房东讲。那像有一年像我的那个冷气坏掉，那冷气坏掉我就打给房东说啊，冷气坏了。那他就说好，我会联络师傅。那联络左联络右联络，等了一个月又一个月，等了冬天过了还没来。对，所以隔了一年四月份天气很热，又开始热了，我就受不了了，我就打电话给房东，我说那已经一年过去了，你都还没有来修冷气，那你要是怎样？我说那你没来修，我自己找师傅。那前今年我就费用自己在那个房租里扣掉。对，他就说好好，明天就处理。那师傅就联络我，最后隔了一年冷气才可以。所以就觉得很麻烦。这样麻烦。在台湾比较没有那个物管公司的概念，那国外的话就是固定，即便房东跟那个房客住在同一个社区。但房东跟房客基本上不会见面的，一定要找物管公司，因为物管公司也有收你，也有收房东的钱，所以他你有问题，他一定要负责服务，就对，就一定要3%、5%、8%这样的收费。那台湾就比较没有，这样蛮合理的，嗯，比较好，对。房是我老公买的，不是我买的。那个时候他薪水就5万块，那个时候买的。那你没有付到一半吗？没有，看不下了，说我没有上班了，付不出来。所以你来台湾从来没上班过？有3个月。3个月，我人生里面总共印度3个月，这边3个月，6个月。所以这辈子只上过半年。当假花也不是那么简单哎。好假，你的假花也是一个工作。对啊，对啦，因为在家里很累。对啊，我也是零薪水的，好愿意，好幸福，好想家。哎，我们365天都不休息耶，都上班，因为我们家庭主妇啊。那我们买房就是不愉快的经验，就是以前住时候就是房东直接开门进来嘛，穿的泳衣，有钱都讲过嘛。第二是那个房东要房子卖掉，我们的合约还没到，他就没有跟我们说，直接找买的人来看我们的房子。那他一开门，他就跟我说。就是房东叫我过来看，就是我们要看一下房租，就跟他说老公不在，他好像没听懂哎，他就给我推一边，就进去我家屋子里面，他就打数客厅，我是打数都看，这样觉得很没礼貌。这样又挺报警，可以报警，可以报警，可以报警。你在租约的情况，因为那个时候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没有很凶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来没有几年，不是那个时候20几岁，因为那个时候。对，现在比较凶，所以他还在看我房说，我老公就进来，回来就跟他就说他是谁啊？我老公也吓一跳，我说不知道，我就跟他说不要进来，他就一直到处跑进，就是到处在拍拍照就对了里面。后来我老公第一次就是看到那么生气，就跟他大吵架，都跟他说你们怎么没有他，我老公跟他说你怎么没有水准呢？怎么一个外国人就跟你说给老公不叫不要进来？真的，不管是外国人都不能进来。可是我们比较危险，你们怎么样？台湾人比较知道保护自己。哪有啊？我们也不知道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就觉得一定要买自己的，比较有自由了，不要随随便人家进来。那巴蒂，你也是支持买房的？我当然支持买房子，我没有买房子，但是一直。
可是那个十位哥已经四票了啊，没关系，十票我都有放心，我告诉你，不是啦，就是如果你们收入有到的话，当然是买房子是比较安全。可是有两种啊，就是如果您今天想投资报酬率，我们算十年的时间哦，十年前把一笔钱拿去买房子，跟十年前把一笔钱拿去买，比如说台积电好了，到了现在，你可能觉得房子好像涨了一倍，对不对？啊，赚钱太，台积电涨多少？40倍哦，所以你是叫我们不要买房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如果你今天有，他现在买股票，你现在是我在接台积电的演讲，不是，是如果你今天手上有多余的钱。多余的钱想要再去买去投资的话，不要投，你可以投任何的护国神山都可以，就是不要买房地产赚钱，可以买股票，我讲这件事情，我们都没有多余的钱，我们来好好听一下巴迪好了。因为我觉得买房子其实是也是买一个安定，你知道在台湾其实60岁以下的老人很多人没有想要租房子给他们嘛，因为很多人都会怕那个老人发生什么事。你先讲，我等一下讲你被业者骗。这是我听过有人跟我说，然后我觉得买房子是很好的一件事，但是买房子真的要很小心，因为我一个同事他买到海沙屋，那这个对我来说很惨，因为我们在这里没有海沙，我们的房子大部分都是木头跟水泥，是对，所以他买到海沙屋之后，他其实也想要多多的卖掉，但是那个中介公司发现他是海沙屋之后就没办法办，他们不敢负责帮他卖掉，然后他就竟然去申请，跟政府申请之后。政府说可以重建，但是这条路很慢很慢，他已经6年还住在那里，然后真的每天都扫地跟弄除湿机呀，反正都是湿哒哒的，会破裂一些，哇，危险，要很小心。其实我蛮赞成巴弟说的买房子这件事情，我来分享一下我自己的故事。我其实呢是在30岁买了我人生中第一个房子，当时呢我是住在家里。那刚才斯威哥说的很好，他说你买台积电是40倍，对不对？但你有没有想过千金难买早知道？你怎么知道台积电到现在会是40倍？真的，但是你在我30岁的时候买了这个房子，你知道你以后如果没人要的话，你还有一个房子你可以住在里面。对，那我们就先住爸爸妈妈，吃爸爸妈妈的，我们把那个房子租给人家，拿别人的租金来帮我们养房子，聪明啊！所以时至今日，我那个房子是在捷运通车前，它是一个捷运上面的房子。通车之后，它不但飙涨，我到现在我还没有卖掉，因为我就要靠那个房客继续在帮我养房子。好棒！那你继续吃饭吗？老公，现在是老公，答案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。不是，我要讲，不要怕那个老了没有人租房这些。如果你老了有钱了，谁敢不租你啊？其实，在台湾呢，有很多很高级的养老院是要排队入住的，而且它的设备比所有的住宅还要好。里面有医疗，有看护，有人帮你洗澡跟煮饭，多好！所以你不要担心说没有地方住，你就去住安养院还要排队，你有钱还住不到呢。所以你只要重点老了你要有钱。有钱。老了没钱，你连房子都没得租了，你有没有？所以是完全的资本家，他已经强调2次了，有钱的人买，有钱买，有钱就好，台积电。听到没有？我们今天在聊没钱怎么办？请坐了啦。那三，你觉得要买房还是不要买房？我觉得第一个是，你说那个房子楼下有通车是吗？对对对。好，愿意，我嫁给你。你回去看你脸书，你有可爱的小孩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是因为多余的钱最好是，我这边是那个什么，是租。这样子，那在经济上比较理想，一定是买房的。那个也许在这个通告费等等居住单位可以协助，但物质是没有办法。那在住上，我觉得也多多少少有一些好处。像我的话，我是有住过台北。现在在龙潭是吧？中立啊、台中啊、台南都有住过。那每个地方有一些不一样的文化、不一样的美食等等，所以其实我觉得，这个还不错。因为我太太也是跟着在前面，在不同的城市，所以就这是有这个弹性。如果不是以后我找工作或者找个地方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我都可以搬，就不用被绑住，没有被约束，没有被限制，那种感觉还不错。那也许是一种安慰，也许是，那也许不是。那其实目前来说，租屋对我们来说是 OK 的，但我知道是。很多人有提示，女孩是在没有买房的话，是找了这个安全感。而且我太太也是，因为我太太是我们就刚开始租，我有发生这个事情，所以幸好我是最近这年一直在练我肌肉，给她一些安全感。
OK 的，很有安全感。可能他练太壮的老婆反而对他没安全感。我绝对不买房子。如果你今天超级有钱，我不买不买。我都对了房子。为什么？你不觉得有自己的？没有，第一个是我希望有学习搬家。嗯，不喜欢就可以搬家。哦，对，不，哦，我比较喜欢搬，我就搬家都没问题啊。哦，我就不觉得没有很麻烦。喜欢搬家，你太太有聪明。可是如果要所有的东西拿，然后搬那个，我觉得可能是男生东西我都是非常少啊，就有一个规则。可是你已经结婚了，对，没有说结婚。当然，我跟老婆的意见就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对啊，我们不是在聊梦啊。对啊。我老婆是一直想要买房子，但我都一直都拒绝，我就不买。我刚听到几位都觉得说，偶尔搬家可以换环境，蛮好的。我大概平均7年搬一次家，我现在这一两次，我觉得发现每次搬完家，我都觉得自己好老了，累了，好累。我觉得20几岁我搬家 OK， 就换环境很兴奋，可是到40多岁，我最近一次搬家，我觉得。身心俱疲，超累。你有时候在搬家，你就知道多累了。搬家我觉得很 OK， 应该是要看真的情况，因为我是现在还没结婚的关系，所以我个人是蛮喜欢搬家。我在台湾已经大概9年的生活当中，我已经搬过8次。我的天！我觉得搬家，你为什么都不按时缴房租嘞？快点的时候，不要。搬家很好，就一个好玩的新的一个互相，就是自己从开始的对的感觉，是真的。OK， 难怪没有对象了。其实这样子啊，因为那个日本人啊。他的那个过去历史是曾经泡沫经济过，所以房价摔到只剩1/10。对，所以日本的年轻人，包括到这个年纪，大家都不会去买房子，因为他觉得到那么低，我干嘛买？所以到了台湾生活也是一样，因为台湾现在房价其实算高了，所以日本人会担心说，万一他掉下去，我就死定了，对不对？那韩国也是因为在韩国生活是那种血汗嘛，就是你在那边就地狱朝鲜之类的，或是什么，就是很可怜。那到了台湾就发现，我这个钱拿来吃喝不是很好嘛？所以我刚才讲我说什么没钱就要租，有钱就买，是因为。如果说你一个月付5万块的房贷，你可以买到房子没有错，跟你租2万块，可是租在地段很好的，你说2万块，那个周总刚讲2万块租在2000万的房子，好不好？很好。那你如果要去买，你手上没有钱，你只能租到，比如说花这个800万买到很远的地方，利用通车来上班，你自己算值不值得？如果你觉得通车很值得，那没关系。可是如果上班族就没办法，因为上班族你没办法在台北上班住桃园，那个你上下班就是一种折磨。对，所以一样啊，就是这样想好，就是如果说你只有一份钱，然后我结婚了有小孩了，小孩最重要呢。好了，就租房子，因为小孩长大最重要嘛。对对，然后夫妻认真赚钱，可是就是不要为了买房子而买，因为真的很多，我有朋友买了房子，没有床。第一年没有床，因为他所有的自备款只有那一笔钱去买了房子，所以他第一年睡地板，好可怜哦，没有钱装。他原来我第一年我家搬进去，我没有洗衣机，没有电冰箱，没有冷气机，也没有电视。那谁帮你请朋友送？就是还有一个清单，我需要借微波炉、借电视机，然后你可以合买一起送，然后把你名字贴在电视机上贴一个礼拜，而且我朋友送我电视，我还要发文哦。不要表扬他，真的，开玩笑，真的，我老公买房说，他跟我说，说不定1、2年你都没办法回家，因为一回家就花钱嘛，4个人回去啊，所以他就说给他这样跟我讲过，是，就是你没办法出去了，真的要省钱。好，那我们先问一下我们租屋的代表哈，就是如果你们接下来的规划里面有没有买房的计划呢？未来有买房的计划？2票对2票。哦，那三牛呢？这把哪一个？讲清楚。那个好了，我的话是说真的，以前前阵子我也去了那个台湾房屋啊、新义房屋对面，就去看了一下一些房子，然后就进去的话，第一个是我们有一些单位不一样，我们美国的话去看地房子的话会算 acre 一个英亩，那差不多4000多平方米这样子，那你们的坪很小啊，这会骗人。你看到平的话，会觉得哇好便宜啊！再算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很小；再大的话就哇，真的是很贵很贵。那我住龙潭，龙潭现在已经飙到很恐怖了，就是公寓的话，就800、900、1000万都有，甚至更高都有。所以有一点难，因为我是在美国东部长大，
我那边的话的房子，其实我同样的钱可以住个条件非常好的房子，是是，我自己有带一些，这个都是在北卡最大的城市是夏洛特，有那个 NBA 的球队啊，那我们的首都是罗里，都还不错的地方，这些都是里面的房子。夏洛特黄蜂队，是是是，就是里面的房子。猜猜看，这个要多少钱买得到？这样多少钱？这个应该要1200。1500。那边写这个。1200台币，搞不好1000万就有写价格。好，1000万我做你中介，你来找我。所以多少钱？700多。但这个条件在美国，我如果在台湾去看房子的话，会变成是，我看的话屋子很小。嗯。我如果到最后面就雪上加霜，就跟我说，哎，要不要加个停车位？我给你100万。哇塞，一个停车位要花这个钱，对，很夸张，是，所以有点难以接受。我去年去山上看到这样的一个房子。哪里的山上？哪里？就新店那边。哦。2.9亿。等于2.9亿买这种房，可以买一整条街，是这差不多，是是是啊。但台湾这的话是真的好贵，停车都 OK 啊，有一些游乐设施可以帮孩子买，说不定有游泳池等等等等。啊，棒！所以在台湾花这个钱，你会有点啊，你花不下去。美国人没有办法在台湾买房，这才是人生嘛。不是因为在台湾，像你现在住龙潭，如果要想到做这个别墅啊，好一点也要3000万。3000万在美国哪里买不起？因为其实台湾的房价比美国贵非常的多，是，而且我们还有公社比，美国其实没有公社比这玩意儿哦。所以如果说你真的要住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你租房子在台湾也就 OK 了。不然像那个房子在信义计划区，有透天，有游泳池，有啊，也有3亿啊。多少？3亿啊！我觉得你保守不止。我也觉得不止。哇塞！哇塞！你已经 old school 了。我跟你说，3亿够了。3亿是投机款了吧？不，3亿就够。你说要再苗栗3亿是吗？我也觉得，应该真的好贵啊。那我想请问，就比如说 ，OK， 我们今天看房子，好，我们中介拿到，或者说我们打开电脑看到，它上面如果写一间房子，比如1500万的话，我们要怎么砍价钱？1500万有时候有些房子只是一半就买到。因为因为台湾的个性是开价会拉很高，可是砍一半没有啊，砍一半吧，很多地方都可以砍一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就是我讲，我常讲过，杀价方式是实价登录打7-8-9折，实价登录还要打7-8-9折，当做你的开价。7折是那种，比如说像什么新庄啦、淡水啦那种，实价登录打7折，再往上杀一点，比如说8折。一定买得到哦，懂吗？然后啊，你说如果1000万的话，你就跟他说800万，对，然后慢慢的撸到900之类的，就是慢慢撸，因为你不可能说1000万800就买下去。那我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我来买给你买房子，因为我昨天看了 WTO， 是，你卖800，所以石慧说我开400万。哈哈哈哈哈！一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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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啊，这哪里过大啊？他说一半啊，对啊，我也想问，哪里看看一半？他一年出了5本书嘛，我在问他说这几年他的自己人身保险有没有涨价？那都打他的名号，拒保了。不是，我是说真的，因为很多地方，比如说像新庄，很多房子当初量体太大了，对不对？不，量体大，然后投资客卖的很多，所以到处都在卖房子。这个社区可能有100间在卖，让你说你不打个一半可以吗？所以你去翻那个实价登录啊，可能这些屋主当初50万买的一平。然后他想卖60万，可是最后卖不掉，所以最后40万成交。哦，很多是这样子的哦。很少有那个机会，好不好？很少啦，很多。你要看那个非常的多，集合社区比较大型的那边，真的上千户，对，那种就比较好看。可是如果你要买预售屋，那不一样了。预售屋是个炒作的市场，是个诈骗的集团哦。你买安内啦？我是说真的啊。那我想问一个问题，请说。如果我们今天第一次买房子，你会？我们没有太多钱，你觉得我们应该买预售屋还是要买新成屋？无论如何都是要买成屋，不要买预售屋。为什么？预售屋，老大，你懂不懂啊？预售屋它有分时期跟角度，这两个在代言是不是的？代言啦，没有代言。年轻人就不用缴了那么辛苦，我们那个时间可以拉得比较长。省吧，你那个两年后完工还是要缴啊。所以你只是这个时候面对，你完工是缴10%而已，那一样还是要面对啊。但我可以慢一点啊。那还是得面对啊，而且你这2年施工时间，你未必薪水会成长啊。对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是做旅游业，其实去年夯得不得了啊，结果今年不是死得很惨吗？今年就算意外了。不，这种意外常常会有。
预售屋真的不要买，因为除非你们真的懂预售屋，真的会看房子，像永康就很会看，其他我觉得大概都不太会看，就是啊好漂亮哦，小姐很美就买了，其实很多人是因为小姐美那么肤浅，就是这么肤浅，就是这么肤浅，就是看到因为销售小姐都漂亮。那如果是好的建商呢？台湾没有什么真正好的建商。今天上完节目，保单又要再涨价了。台湾没有真正好，今天就是说你买成屋看得到、摸得到是 OK， 因为台湾你也说它是海沙，你也说它是鬼屋，不是你可以看啊，因为建商实在是太容易偷工减料，在台湾真的太容易偷工减料，就是有些建商还是盖出漏水，所以你买成屋。至少打开哦，知道说这个建商盖的怎么样，你买那个是对的。可是缺点就是你要花多一点的现金，但就是我觉得安全一点啊。现金啊，就没钱了，办招也来干嘛？做什么梦啊？你没有现金，不要做梦，还是不要做梦。好，双方冷静点，我双方冷静点。我来问一下买方代表好了，如果让你们再次选择的话。你们还会再继续买房子吗？我想跟他要名片，我真想买。下班之后吗？可以下班之后。因为他不是说可以砍掉一半吗？我就想砍掉一半。然后我就带你去买，我就带你去新庄砍一半，砍一半，砍一半。好，他们全部人都是举了。还是要继续买房，我觉得买房子会上瘾。我最近也在看，你要有钱才能上瘾，没有钱，那么让人家那么心痛啊？对呀，我不是买了那个什么电梯的，我就吃薯条就上瘾了。我买了那个电梯的，但是最近我看那个透天的，哇，我觉得会上瘾哎，我就开始喵喵。原来有钱人都在这边，我也有钱人生啊，真的要做功课啊。不过你在台湾，因为房子是住的，但因为很多华人社会有土私有财的观念，会把房子不只当住，而是当作是一个投资的工具。是。2004年到2014年，在台湾躺着买都会赚钱。但是2014年之后反转之后，你看看2014年、2015年上车在新庄、芦洲这些比较大量的建案，到现在还是套牢的。对。到现在还没有回到那个时候最高，我听到有人卖200万所以不要以为买房子一辈子就只会往上，它还是会往下，因为市场波动的关系。对，价格台湾的房价不是很透明，而且都是在骗人，所以可是我们实价登录。其他其他都可以做的，那都是台湾的房子。有家里有我的保费也要涨一下。啊，你保费涨。建商跟买户他有时候有些暗盘，他让你做个价钱维持住那个整栋楼的一个均价。所以他有后面的交易，你不用。譬如说，他跟你希望2500实价登录，但他实际卖给你是2300，但你去做的时候登录是2500。他有其他不行了，可以这样子啊，哦，是是，坏人很多，在很多可以看到坏人很多。这样，泰国当初房价降降降，外国人来了往上冲，因为外国人很爱买房子，中国人很爱买上，然后突然间黄山军嘛就下去了，外国人不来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中国人来了，中国人来了，台湾人来了，然后哎，武汉肺炎又掉下去了，所以泰国的房子大概是这样这样上，渐渐往下走，可是感觉有赚钱，波段其实动得蛮大的。其实泰国很多房子是想卖给外国人，但外国人不，老外不要。只是卖给老中，台湾人跟中国人买的不少，老中对老中这样，可是呢，有钱买的是老外，所以这个盘要特别小心。那你说台湾的房价真的不透明，因为有80%是在造假，那政府又不太敢，太敢讲，没办法，房地产的世界就是这样。因为大家看到这是漂亮，比如说装潢很漂亮的房子。好，那不管是新来就弄得漂漂亮亮，然后住进去好像是你带着衣服就可以进去住了，就没想到隔天就发现海沙屋是谁。刚刚是谁买到海沙？对呀，台湾很多像这样的房子出现，感觉很便宜，结果曾经有人在那边死掉。但现在如果是海沙屋，或者那屋子出过什么状况，不是他要有血啊？上面那坏人就不写啊？没有，不写。哪有这么坏？你看他的朋友差点不想写。台湾人没有那么坏的。好，大家不要失去希望，好不好？世界这么大，我们台湾不买，我们可以买别的。买别的好不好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有，现在声称一下，所以据我了解是台湾都是黑心的，不要买房。那要买的话赚钱，你要到泰国。泰国不是不是，那你像那 Mary Lou Mary Lou 啊 ，Fang Yu， 对不起，不是你，是我，小辉。OK 啊，是不是？抱歉，那你脸书好吗？昨天还跟女儿在吃饭，好失望哇。好，那刚刚
刚都是讲台湾的部分嘛，那在你们国家，大部分人是买房还是租屋呢？那为什么他们又会做这样的选择呢？我其实很少听说是有人在租房子，像我跟我姐姐比就好了。我先结婚，然后我来台湾，我跟老公存了5年的那个头期款，我们在买房子。姐姐第二年结婚买，他们还没结婚就先买房子了。然后姐姐每次打电话给我说：“啊，你们买房子了没？”你们买房子了？我说没有，我们还在存钱。他不敢相信台湾房子，我们还没办法买房子。然后等到很不容易5年之后买房子了，我就可以跟姐姐比。其实姐姐的房子是跟我们的一样，3个房间，然后2个卫浴设备。但是姐姐有千户花园，然后姐姐有停车位，有那个 garage。那我们就输。对，姐姐买那个房子是不到100万台币。100万台币啊！然后姐姐跟我说：“你们买房子了没？买房子了没？我们不容易买房子，大小是一样，但是我们是 apartment， 我们没有前后花园，我们也没有 garage。然后我们在赌城买的是790万，但是现在来了，好的换我好的是，我跟老公以后打算把这个房子卖掉，然后回去自立，我们就可以买一个农场。可以买6000平。说话跟姐姐说，姐姐我买房子了。”要记得今天的话，砍一半，我们再去买。对啊，你要卖给我350，所以你等于是买台湾的房子，等于存钱，然后再回去自己再买。对，所以我在台湾，我站，我跟老公说，我们一定要买房子，因为老公也很喜欢自立，我们两个要去自立养老，一定要把这个房子卖掉。但是我们像这个就是你买的房子不一定是100%你一定要自己住。好，那你呢？其实韩国也是，当然是买房。因为我们社会是你要结婚的时候一定会对方说你有没有房子。那韩国的房子贵吗？跟台湾其实比较的话，当然是韩国比较便宜，但是其实也差不了 多少，韩国也是蛮贵。可是你们薪水很比较高。对，但是也就是不能说台湾的物价其实蛮高的。其实台对，所以其实韩国是，如果是你看首尔的房子的话，一般人首尔比台北贵，对，一般人就不敢买首尔的房子，所以我们通常是郊外，比如说台湾的可能新北市啊、新庄或是林口那种比较远距离的，我们买，然后坐车大概40分钟1个小时，然后能1个半小时也是我们能接受。然后这样上班，那对那样地方的话比较便宜一点。然后再来，我们韩国政府是让年轻的人或者是刚结婚的新婚夫妻，鼓励让他们买房子，然后让他们买房子的政府的补助的方式也很多。第一个是有头期款，再来是如果你跟银行开一个户头，那你每个月交最低大概500块固定，那你超过大概6个月之后，你又达到一个门槛条件，那之后那个住邻那些大楼也可以抽到的话，你很便宜的价格可以买那个房子。对，因为韩国政府盖了很多房子给一般的年轻人买，比如说机场旁边有一大堆高楼，对，那都是给的年轻人买的。对，为什么台湾不干这种事？我们要盖到旁边就抗议啊！不要盖我旁边，会影响我的房价。对啊，地堡旁边盖了会影响地堡吗？那地堡不爽，他怎么可以穷鬼怎么会住我旁边？所以他就不让政府盖啊，真的啦，他想办法不让政府盖。就明台湾人应该对年轻人友善，然后建商会施压，议员去帮忙市政府讲说不要在这边盖。是，我以为是我们地不够哎，哪有地多的？我们空屋率很高，好不好？所以打房打假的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在打 ，Yes or No？ 没有在打，没有打吗？没有打，不是打房假，没有打。打了保证金了，滚！你真的完蛋了，因为人生都没有绝望了。租酒就是你的缅甸租怪现象，像我们都是要去找租客，每一个月要去找他拿钱拿钱，提醒他这个，提醒他这房子是我的。如果是久你没有去，比如说好几年，像台湾都是用会的嘛，几年都没有见面，你要租下去，那你要去收回来，你的房子就有一点难。有一点的那个合约也没什么哎，也没有什么用。一定要经济的房子，就是你打小没有关系的，可是就是你赚多少钱你就买多大的房子，可是一定要让他们觉得没有面子。那印度比如说结婚时候父母一定会问男方给你有没有房子，曾经也有爸爸也问过我老公，他全部说谎，全部说谎，不然没有
里面我讲，因为我爸爸说，哎，你有没有房子？他说房子没有，可是我钱都存好了，所以我要回去那边以后，我才马上可以买。对，一起看买车就没有，车子钱也有啊，我全部来以后再买，可是还好了，六年以后他全部都买了，那很厉害耶，就还好，就是因为印度人一定要一个房子，他们才会觉得安全感，安心，比较安心一点。好，在俄罗斯大部分的人都想要买房子，为什么？因为年轻人都要自己住，然后因为我们的薪水也没有很高，年轻人，所以如果租房子也不方便，因为要生活也，如果租房子生活也不会那么好，所以买房子比较好，你可以自己住，或是可能家人也有房子，他们可以送你。就是我们比较好有房子，比较简单，比较简单。但俄罗斯的房子贵吗？跟台湾不贵，就是100万就可以买得到，很好的。哇，其实我们很有钱，只是生错地方了。因为俄罗斯很少中国人。不要得罪所有人，真的，外国人不太炒房，很多外国人会觉得说房子为什么要炒作，那是一个不道德的事情。其实华人这样子很不好，我们把这个房子买那么贵，下一辈子买下一代买更贵，真的，我们等一下租出自己的人，下一代买不起了，不，半价拿出来卖。你有三间嘛？哈，一千个。像缅甸是因为房，因为就是穷跟富很落差很大，贫富差距很大，对对对，所以说大部分都是租，因为我们的房子如果是买的话，一栋差不多300万左右，一般普通的这样子，一栋，对对，我们就是一栋这样，差不多就一普通的300万左右台币哦。然后比如说我们租的话，差不多600到1000块钱。因为我们的工作薪水差不多1万出这样子，对。那租好像比较，那租好像比较，对，所以说我们租的人比较多。然后像，但是我们缅甸像我表姐的另外一个朋友，他就租个一个租客那个住了差不多快10年了，然后他要去跟租客讲说，我不要租了，就是租客就有点不想要退让。所以说我们缅甸有点怕，比如说你租太久，房东还会反而会怕你到时候我要收房子，收回来比较难收回来。像我们都是要去找租客，每一个月要去找他拿钱拿钱，提前这房子是我的。如果是久久你没有去，比如说好几年，像台湾都是用汇的嘛，几年都没有见面，你要一直租下去，那你要去收回来，你的房子就有一点难。没有合约也没什么用，就是他会觉得这是他的，住太久了这是他的，他会有这样的心态，所以说你要拿回来就有一点麻烦，不会像台湾要收就收回来这样子，对。很多国家的法律是有特别保护租客，你不能够随便赶租客。日本就是，日本尤其是这样子，因为日本的租客他欠了2-3个月的房租，你基本上你不能够需要搬家，甚至他只要一个月。租金如果是20000，他给你5000块，差了15000，对不对？他只要有给5000块，有这样的还款记录，你就不能够认为他是故意赖账。所以你要真的把他赶走的话，你就真的一定要透过打法律的官司。哇塞，他们非常保护房客，难怪哈罗不买房子。幸运红底裤，俄罗斯招财房，我们要去买很好的、很漂亮的，你最喜欢的内裤是要红色的。你穿的时候，你要在想，钱要来，钱要来。就是招财，钱要来，钱要来。俄罗斯的招财吗？是红内裤。你是住在台湾的外国人吗？只要你敢说敢秀敢爆料，诚挚邀请你加入 WTO 姐妹会，赶紧拨打报名专线02-2650-6340。日本，然后我觉得还是一半一半的，因为日本也是一样，就买房子比较好，而且租房子比较好，那种就好很像炒菜一样，大家都谈这个事情的。但是我个人觉得可能要看那个地点吧，因为东京应该买房子的人很少，但是如果北海道应该买房子的人应该很多，或者是那个像那个我老家鸟取县的房子非常的便宜的。像那我妹妹结婚之后就马上买房子，她有那个200平的土地，然后就盖一个小多少钱？300万日币。日币，
常便宜，非常100万，哇，真的，那上面有那个比较老的房子，然后那个老房子全部都打掉，然后要重新自己盖新房的。你们那个房子卖300万，那你们车是卖？那是土地，对，但是很乡下啊，因为你要取线，你要取线，乡下都是。日本有些城市还是政府拜托你去住，还付你月薪去住房。这些新闻有我看到。好，那如果在你们国家买房或是租屋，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，要提醒大家的呢？我们跟台湾其实也很像，因为我们要看风水。就是我们搬家的时候，哇，因为我们搬家如果养猫，你们要让猫先进去，因为猫有很好的能量，就是它管理看得到看不到的东西，对对对，所以我们跟鼠妹一样，真的，相信是有灵性，你很能聊哎。会看得到，所以我们要看他在哪里停着、躺着。所以如果他躺着很，所以很安心的话，就是 OK。OK， 所以你可以床放在那边。但是如果床不是桌子，你在吃饭的那个桌子。但如果你看到他不喜欢的地方，他不要，就是怕就搬过去，就不要放在那边你的桌子或是床。对。还有另外一个，这个有点很好笑的，这是女生的，我们要去买很好的、很漂亮的你最喜欢的内裤，是要红色的。你回家的时候要先洗好，你就要穿一天。你穿的时候你要在想啊，钱要来。早上钱要来，钱要来。俄罗斯的招财猫是红内裤。钱没有来，那怎么办？一件之后你要洗碗，洗碗的时候你要说，不好的要洗好，洗掉，但是钱要进来，对。后来你要等第一天的那个新月的时候，第一天要你心情很好的时候，就是你可以在家里听音乐，然后心情很好跳还是什么，你要那个内裤放在你的脚上，然后推去上面灯，你说往上踢到电灯上面，对。哦，然后你不要面子，上次已经听过啊，我没有。然后你要等，你因为你有想你要多少钱，如果钱还没来，你不要这个内裤拿下来。那如果有客人要来家里，不就很尴尬？好多人，会有照片，有照片，有，哎呦，真的，因为所以我升三级。他就一次就搞定了。你们可以放在你们的房间，在比较没有，就没有人会进来的。也听说如果有很红色的内裤在那边上面，就是你们的你跟你的男朋友是老公，感情会很好。对。哦。如果家里不够的话，外面的路灯都一起。像富贵街，你以为是圣诞红啊？从这一集播放后，每一家应该都挂满了。真的。所以今天真的聊到买房跟租屋，我觉得大家量力而为，是的，会比较好，不要让自己太有压力，也是比较 OK 的。人生就一次而已，每天开开心心过就好。买房子买跟不买都好，对，过好日子最重要，好吗 ？OK， 今天谢谢大家分享，谢谢。谢谢。我们下次见。帮我们按赞，还有订阅呀！拜托，再拜托。